世界变得更美丽。
变得
大家下午好，哇，很开心呢！啊，今天能够来到我们的这个 You Care Faith Hope Love Christmas， 大家好不好？哎，可以帮我们分享出去吗？第一件事情哈，先帮我们 like and share， 那是最重要的，好不好？因为我们希望更多的朋友们可以听到好歌，还有今天呢，我们的节目呢非常非常的丰富哈，所以呢，希望大家不要离开。哎 ，Annie， 耶， yeah， 我又回来了，哇，你会跑到哪里去？不去。啊，圣诞节快乐！先跟你说圣诞节快乐，好不好 ？Angelina， 圣诞节快乐 ！Yes, yes, hi, Merry Christmas to everybody 在线上的朋友。哇，今天很开心能够跟我们的 Annie 姐一起哈来做搭档做主持。那很开心的哈，今天呢我们的 SGU Care 呢能够在这里呢呈现，然后完成一些朋友的梦想。对，对哈。是一个非常难得的节日啊，圣诞节要一年才能够啊。OK 啊 ，OK， 我不懂你们听到倩如姐讲话吗？听不到的朋友，让我们知道好不好？是没事，我又。好，听得到了啊！现在就是说圣诞节呢，我期待很久，每一年才期待这一天。然后圣诞节呢，一定要献爱心，因为这一天呢，尤其是。冬季虽然新加坡不下雪啊，但是天天几乎天天下雨了，没有这么夸张哈。听说云顶也下雨了，下雪了，下雪，所以下雪，下雪，对对对。所以呢，我们一定要在这样寒冷的季节里面呢，大家互相温暖，然后呢，在家里啊也要。互相抱团哈，啊，对对对，一起献出爱心。所以今天呢，这个节目很特别啊，除了有艺人献唱之外呢，还有很多故事。对，很多的这个故事要完成这个梦想，好不好？就是他们每个人都有梦想，对他们的愿望也是了，就是他们在圣诞的时间，希望能够有给他一些希望，然后带点梦想给他们。我们都要有梦想，活着要有梦想，然后有了梦想，我们就有这个希望，然后我们要相信啊，我们有契机，然后呢，更重要的就是要有这个爱啊，最大的就是爱，那是最重要的，最重要啊，我们的信仰和爱哈。那希望大家今天逗留在这两个钟头对吗？对，两个钟头哦，所以你们不要离开，因为我们今天的节目非常的丰富啊 ，there's a lot of program, a lot of nice singing, and also dance performance by all our performer from MediaCorp artists。对，我们有很多精彩的节目。所以呢，不要离开啊！然后首先呢，最
重要的，最重要的，我们一定要请出我们今天 的 guest of honor， 对，我们的这个 guest of honor， 我们要请出我们的Kindness Moment Singapore Kindness Moment 的 Dr. William Wang， 对，请他上来跟我们我们的观众朋友讲几句话好不好？因为我觉得在这个节日哈一定要有我们这个特别的嘉宾来宣言一些比较好的这个 kindness 的一些举动，对然后带一些优雅优雅还有那个信仰还有这个爱心传达出去给我们线上的朋友，好不好？这个爱心出去好，来我们请我们的 Dr. William Wang from Singapore Kindness Movement 上来为大家讲话好不好？来欢迎欢迎我们下去，来舞台给你好不好？谢谢大家，下午好，圣诞快乐。 I'm very pleased to be hereThis theme, Johnson created the theme Faith, Hope, and Love. 你知道吗？圣诞的意思是什么？我自己是一个基督徒啦，所以圣诞呢，现在在新加坡，在全世界都很多人现在在这个庆祝这个圣诞。这个圣诞什么意思呢？我可以用我们的这个 Faith Hope and Love 这三个哈，这个 Faith 就是信了哈，Hope 就是望啊，盼望的望哈 ，and then Love 就是爱。Actually, Christmas 就是讲到这三样，这是 these three characteristic 哈。第一那个 Faith， 刚才他们说这个信呢，就是我们要信自己。But for me, the most important meaning of Christmas 是我开始呢，就是还没有信自己的之前呢，我信有一个。爱我们的上帝 That's what Christmas is. So if we believe in God and we believe God is love, then that is the beginning of Christmas. 有时候啊 I think Christmas can be described as love coming down on Christmas Day. So love came down. So love came down because I have faith. I have faith in the good God and I have faith that God will make the world better.我们要做一个更快乐的世界 and we can have faith in doing that. 第二 is about hope. Hope 是什么意思？ Hope we must have. 如果我们没有盼望 and we don't have dreams, we don't have hope, then everything will be very sad. Okay? So hope make us look forward to something, some of our imagination, something whatever you want to imagine, there is hope. Because Christmas also bring hope.Christmas bring hope to the whole world, you know, when love came down, right? And then I think finally, this love that came down is not just for us to love ourselves. 我们应该也要爱自己 But more important, 我们要发出这个爱 to other people. And we must love people all around us. So yesterday, 昨天啊24号 Christmas Eve, I decided to spend Christmas by going out with one family, husband and wife, father and mother, and one child who is now a teenager, who is autistic. So we went to the zoo for the whole day, and I spent with them. Now this couple said to me, hey, 我们也没有什么庆祝圣诞 No, why are you spending your special day? 因为你是信基督教的 Why you want to spend the whole day with us? You know, we don't believe. I said, it's okay.I say, 这个圣诞代表什么？代表爱。So I'm just showing, using this wonderful time to spend with you and with your son so that I can learn something about your love for your son and your son's love for you. And I just want to experience a love at Christmas. So we can do good, not just at Christmas, but every day.Every day when you have a chance, go and do good. In fact, UCARES has been doing a lot of good. UCARES is one of our small group in the GUMs, right? GUM is Ground Up Movement, right? Ground Up Movement. So you can actually join UCARES and be a volunteer and go out with them to do good. They go and give goodies to the seniors. They go and cheer the people who are lonely. They do...raise funds for a kidney, a work, KDF. Yeah,
kidney work, and they are also always trying to find ways and means to make people happy, to bring happiness to people. So I recommend UCARES to you and ask you to support UCARE and be part of the volunteer so that they will have more people, more resources, and more ways to do good in the world. So remember, Christmas is about faith. 就是 you sing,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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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sing 我们自己 Then you have hope, yeah, you 盼望 and then you have love. So go out and show all these wonderful things to people and you can make the world a better place. So God bless you at Christmas and every day. Thank you very much. 谢谢大家。对啊，谢谢 ，Thank you, Dr. Willer。其实我在请留步呀， yeah, 请你在台上一下好不好？行、嗯、，Thank you so much for yeah, you know attending our this。我把圣诞老人请上来。对啦，我们先吼吼吼，好不好？来来来来，吼吼吼 ！I recognize you、yeah. okay.。这个圣诞老人就是 Johnson。啊，其实我们要卖个关子的，我们要卖个关子的哈。哇，谢谢 ，Thank you so much。So this is the appreciation, the good appreciation. Yeah, thank you, Dr. William Wan for coming here. I really appreciate today your attendance over here. Yeah. Greatly appreciate that you have supported UCARE for many years. Yes. Yeah. And thank you so much for starting UCARE. Yeah. And thank you for having me. Yes. And you look very good as a Santan. Oh, yes. This is the first time I wear... as a Santa Claus. Yeah. Yeah. Thank you so much. Thank you. Thank you, Dr. Willem. Yeah, thank you. Let's give a lot of love and likes to our Dr. Willem Wong from Singapore Kindness Moment. Thank you for having him here. Yes, come, come, yes. Ho, ho, ho. You see, very matching, right? 我们是不是很搭，对不对？哈，圣诞老人肯定要我们的圣诞、yeah. 圣诞女小女人。yes. Yeah. So 今天呢，我们很开心哈，啊，非常是 SGU Care 的这个圣诞节的这个庆祝会。当然呢，不能缺少圣诞老人啊。然后呢，今天呢，我们的 Johnson 呢打扮的非常的好看哎，真。真的很像圣诞老人、啊，这样才看得到啊！对啊，刚才看不到啊，现在我笑的时候你就可以看到。对的，可以看到他的牙齿是很白，对不对啊？OK 啊，当然我们除了请我们的这个 Johnson 上来哈，当然呢不是只是给你看他是圣诞老人，对不对？当然也要让大家多多认识我们的 SGU Care， 对不对啊？让我们的线上的朋友多了解关于 SGU Care 为什么要办。这个活动对不对？来，我们请我们的 Johnson yeah, 来给他的这个词吧。Thanks a lot. And in fact, I also thanks this 策划人上来Annie Lim for 这个整个 program Faith, Hope, Love. 来来来，我们 Annie 姐哈，不可或缺的哈，节目策划人。整个节目哇，很辛苦啊，很辛苦。我很感谢 Annie 整个节目的策划 Faith, Hope, Love。哇，第一次 UK 办这个 UK Christmas Show， 来给他多一点 love， 值得啊， yeah, 因为都是义工，所以非常值得支持，做一个好节目，在圣诞节里面献出你们的爱爱心。是的，是的，我们两个都是。Yeah. 哇 ，OK， 首先呢，我们必须要我们的观众朋友帮我们个忙，好不好？请你们帮忙多多的分享，把你们的爱给分享出去，好不好？对，让更多的朋友能够看到我们今天的这个演出精彩。因为你知道吗，我们的 Annie 姐哈、哦、花了好多时间呢，真的去策划这个节目。所以你看 Johnson 哈、哦，你看他很感激我们这些义工朋友能够在这里呢为大家呈现这么好的一个圣诞的节目。嗯、所以我希望大家能够帮我们多多的。分享，把这个爱给奉献出去，让更多的朋友能够看到我们今天所付出的这个爱心，还有这个努力，好不好？我们两个都是 UK 的 ambassador、yes, 大使 ，two angel UK angel， ambassador, 因为两个 angel 在我今天的圣诞节日特别特别的就是说时间很紧凑，所以我们就把时间交给您，好，请您致辞，请你讲几句话吧。其实我是要感谢，就是感谢我们啦，UK, 感谢完啦。还有好多人要感谢，我要感谢 UK volunteers， so many years have been supporting us, right? And 今天的节目，哇，我们有 a performance，
陈桂环啊 ，performance 在陈秀环啊，真是啊，我华语不好啊，没关系，没关系 ，OK， 还有啊，桂英啊，还有那个许桂英啊，许桂英啊，对对，艺人哦，很多艺人前辈，今天真的是很多艺人来帮。我们还有这个陈星，还有 Alex， 丹斯 Alex， 还有毛弟，毛弟 talented 的一位演员，还有两个舞蹈团，都是 UK 的中心的中心的一个艺工，还有那个梨花，哇，真的赞，他们每一年都会。赞这个对，而且用他们的真诚的爱心哈，还有这个付出时间哈，我觉得真的很重要，非常重要。时间和金钱，服装。对对，也还有我们线上的观众，线上的观众也很重要。OK， 你们一定要留下来，不然我们的付出就是白费了。我还要感谢那个 Helping Joy， 对对，还有 Helping Joy， 还有一些是很多嘞，很多很多，还有故事人，还有很多几个故事。对 ，Have to stay back， you know， 是是 ，Throughout the show is。Very exciting！ 哇，听到还有我们还有合唱团啊，男生合唱团对，还有男生合唱团 ，vocal song 我歌颂。今天真的节目很丰富，希望大家啊，通过我们又有歌又有故事分享这样的一个节目，再次的温馨您的心，把你的爱啊献出来。Yeah, there's so many wishes today. So we hope some of the wishes or all the wishes can be fulfilled. Will be the best. Let's wait for the show.To begin. 好，来，我们节目开始。谢谢我们的 Johnson， 谢谢。哇，来，我们就来直接看我们的第一个哦 ，Trailer， 来，请播。讲这个故事了啊！哎，是的，是的，让我们第一个故事哈。对，第一个故事呢是关于跟我很有亲切的关系的。哇，她是我至亲的妹妹啊！我们一起来听她的故事。好，来，请看。林安娜今年50岁，她每日出门要靠轮椅代步，行动很不方便。日常生活也需要依靠女佣帮助。可爱的安娜自18岁得了精神分裂症后，在30多岁又患上难治的皮肤病牛皮癣，造成她自身的免疫系统遭到破坏，导致她患上了关节炎和糖尿病。关节炎让他全身的关节疼痛、肿胀、僵硬，严重受损。他形容有千只针在刺痛着他的关节和骨骼，苦不堪言。虽然身体有残疾，但安娜性格文静善良，有过人的忍耐力，在家人的鼓励下，他积极向上，强忍疼痛，锻炼走动。最近这2年能跟着女佣一起学习制作果冻蛋糕，甚至上网在线上销售果冻蛋糕和儿童与女性日用品。他热爱音乐，天天听歌，以诗歌为伴。他的圣诞心愿就是要听大姐林倩如为他唱这首歌 Mary's Boy Child。 另一个心愿就是能跟大姐一样
登台唱歌给大家听。哇、，Hello Anna， 你好，你好，哇，很开心，你好，可以开心看到你真人，嗯啊、小天使，很漂亮哎、真的好像小天使哎，大大的翅膀，白衣天使来，圣诞节大家圣诞节好，哇，Merry Christmas， 安娜很想唱歌，今天安娜能够在这里为我们登台来唱歌，安娜你想要唱什么歌？对，听我说，谢谢你。哇，为什么你喜欢？因为我姐姐也喜欢。我是你姐姐吧？我也是喜欢，要感谢。我们都很喜欢唱歌。对，感谢那些跟我喜爱我的人说谢谢他们。太棒了，我们来听安娜唱歌。好的，谢谢，谢谢，谢谢你们，给你们多爱心哦。姐姐还是 Angela。传递送给你小星星，送你花一朵，你在我生命中太多的感动，你是我的天使，一路指引我，无论岁月变幻，爱你唱成歌。听我说谢谢你，因为有你温暖了四季，谢谢你，感谢有你世界更美丽，我要谢谢你，因为有你爱藏在心底，谢谢你，感谢有你把幸福传递。听我说谢谢你，因为有你。谢谢，因为有你温暖了四季，谢谢你，感谢有你把这个孤寂，我要谢谢你，因为有你感动了四季，谢谢你，感谢有你世界很美丽，我要谢谢你，因为有你铃声在心底，谢谢你，感谢有你把幸福传递，我谢谢你，感谢有你世界更美丽，谢谢，谢谢您。
shepherds watch their flock by night. They see a bright new shining star. They hear a choir sing. The music seems to come from afar. Now Joseph and his wife Mary came to Bethlehem that night.我听出由来，你知道吗？谢谢刚才 Anna 她的这个精彩的演出，她唱得非常非常的好听。我妹妹唱得很好听，对，跟姐姐一样哦。姐姐也唱了一首英文歌，非常好听。那首歌叫什么呢？我也很努力唱 Mary's Boy Child。 哇，哎，真的真的很好听，我跟你讲，因为她很喜欢听，那我就努力去唱。原来你也在完成你的妹妹的梦想。这首歌就是我们庆祝圣诞节的真底来的真正的意义啊，圣诞节的来源就是圣诞嘛，所以呢是真地啊，就是 Jesus birth born in Christmas Day， 所以我们全世界都在 celebrate，所以我很开心。真的真的，我跟你讲，真的我觉得你唱的真的很好听，而且你的妹妹哈，真的也唱的非常非常的好听。谢谢。哇，我看了，真的我在那边站在旁边，我都觉得真的你们两个可以唱歌的。那等一下轮到你唱歌了。我那我一定要听你唱，对不对？其实我听过他唱很多歌，很好听。那等一下一定要听你唱歌，是是是是，对不对？你们一定要留意哈。等一下你要给我们唱什么歌？先说一下好不好？好。对对，跟我后面那个有关系。你看到我的布景吗？哇，下雪。对对对对，是要下雪的情景哈。冬天。所以我唱的那个歌呢，其实跟下雪是有关系的。一定很好听，我很期待。谢谢，希望如此，好不好？一定。来，我们的现在有个先听故事，先听个故事先，好不好？好，第二个故事啊，就是 Desmond 的故事。Desmond 呢，他的故事也很感人。其实这是我真的第一次的近距离接触啊肾脏病人。那么他其实也挺年轻，等一下我们听听他的故事，了解一下。对我来讲也是一个很大的震撼啊，希望大家啊在这圣诞节里面能够听到他的心愿，有人能够完成他的心愿，感谢我们来请看。Desmond 他今年已经47岁，在2014年有一次被伊蚊叮咬后，眼睛突然视线模糊，就去医院做体检，医生发现他的血糖很高，指数高达16，
身体突然变得肥胖，体内的毒素堆积，恐怕日后会变成慢性肾衰竭，导致尿毒症，有生命危险。于是他不得不接受了洗肾的疗程。 Desmond 的肾脏功能衰退，每日无法排尿，也不会流汗，排不出体内的有害物质，而且需要控制每天的饮水量不得超过800毫升，要不然身体积水就会造成心脏挤压，呼吸困难。接受洗肾前必须做一次动静脉手术，确保有血流量够大的血管通路，而且要在锁骨下方的胸前植入一根导管，让血液开始透析。针管像沙爹串一样的粗，我问他有没有哭过，他说每次插针进入同样的 A 穿刺入口，他会痛到大声叫出来。换肾的希望对他来说是很渺茫的，因为等待有合适的人捐肾的机会不大。首先等的人很多，其次自己的心脏弱，不一定能接受换肾。再次换了肾后要维持昂贵的医药费，还有即使换了肾也有可能会出现身体排斥或肾病复发，又要重新进行整个疗程。所以目前他只能维持每两天就到洗肾中心坚持洗肾，每次洗肾需要坐上4个小时，洗肾后站立困难，脚部会麻痹，腰部会非常疼痛。所以他的心愿是有个按摩椅，能帮助放松腰背和脚部的肌肉。谢谢，带来这首《雪人》，希望大家会喜欢，请帮我多多分享出去，让更多朋友可以听到我们的歌曲表演，好不好？谢谢大家。直直地等。
属你我的缘分，我的爱因你而生，你的手摸出我的心疼，雪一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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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在天空静静缤纷，眼看春天就要来了，而我也将不再生存。七六五四三二一，祝你圣诞快乐！七六五四三二一。
狂欢的圣诞舞曲，太热闹了，太美了，跳得太好看了。这个呢，要谢谢我们的美丽老师。对，美丽老师今天穿得很漂亮，也是你知道吗？一直是忠诚的UK 义工。对，我知道，谢谢，他非常的热忱。那有没有话要跟我们的观众朋友讲几句呢？也是谢谢我们前面的这些观众。我们一向以来做义工，就是带有一些善心就是一些周围需要帮忙的人，我们都要很乐意的去帮忙。对，而且我觉得美丽老师好像越来越漂亮，越跳越年轻，越来越跳，不是越跳越年轻、啊。对对对，我觉得她好年轻哎，给我感觉好像18岁。您在哪里教舞蹈啊？在哪里教舞蹈？在很多地方，就是三巴旺马西林乌伦还有费德金文泰那一带，有一些是要交学费嘻嘻的，有一些是不用交学费，直接跟老师学的。所以想要学跳舞的朋友哦，你们可以找我们的美丽老师，也可以做义工哦，可以做义工老师。谢谢圣诞节快乐 ，Merry Christmas， 圣诞节快乐，我也祝先祝完呀，祝全世界的人圣诞节快乐，然后疫情快快过，大家可以身体健康，平平安安。对，我现在接下来想要讲的下一个故事呢，也是一个心愿，是祝大家健健康康，然后呢平平安安，而且呢子孙满堂、啊、满堂，但是不是满堂了，满堂啊，因为子孙没有这那么多，就是说希望子孙也平平安安。对，你是这是谁的心愿呢？就是很多做祖母姥姥他们的心愿。接下来的故事就是一个老祖母的故事。姥姥对，我们大家一起来看看好不好？好。高以乐的祖母今年92岁了，含辛茹苦地把儿女子孙带大，日盼夜盼，就是希望看到子孙们健康幸福的生活。可是他目前双眼正中间的视网膜坏了，令他从五彩缤纷的世界坠入黑暗的深渊，每日不是躺卧在床上，便是坐在椅子上听广播，哪儿都不能去，除了眼睛看不见，耳朵也听不清楚。年老睡眠不佳，加上关节疾病，行动极为不便，每天只能拄着拐杖在自己的房间里挪动。在他80多岁时，眼睛因为年老黄斑病变，造成视网膜静脉阻塞，视力下降，视物变形，中心暗点和色差。虽然进行了多次手术，但还是因为已经错过最佳的黄金90分钟治疗时间，回天无术，导致现在双眼永久失明。高以乐来探望他时，就一定会陪他吃饭，还问祖母喜不喜欢听以乐唱歌，祖母马上点头说要听。以乐唱美声唱法，祖母还非常欣赏，说自己的孙子很会唱歌，让以乐开心不已。祖母的愿望是看到儿孙健康幸福，更希望能常常听到孙子以乐给他唱歌，陪他吃饭聊天。希望你们工作顺顺利利，身体健健康康，平平安安。谢谢。
I read a note my grandma wrote back in 1923. Grandpa kept it in his coat and showed it once to me. He said, boy, you might not understand, but a long, long time ago, Grandma's daddy didn't like me none, but I love your grandma so. We had this crazy plan to meet and run away together, get married in the first town we came to and live forever. But nailed to the tree that we were supposed to meet instead, I found this letter, and this is what it said. If you get there before I do, don't give up on me. I'll meet you when my chores are through. I don't know how long I'll be, but I'm not gonna let you down. Darling, wait and see. And between now and then, till I see you again, I'll be loving you. Love me. I read those words just hours before my grandma passed away. In the doorway of her church, where me and grandpa stopped to pray. I know I've never seen him cry in all my 15 years, but as he said those words to her, his eyes filled up with tears. If you get there before I do, don't give up on me. I'll meet you when my chores are true. I don't know how long I'll be, but I'm not gonna let you down. Darling, wait and see. Between now and then, till I see you again, I'll be loving you. Love me. And between now and then, till I see you again, I'll be loving you. Love me.好听耶，哎，我跟你讲啊，那首歌 Love Me 啊，也是我非常喜欢的一首歌曲哈。那在之前呢，我介绍我这个帅哥之前哈，请大家帮我做一个事情，帮我 like and share， 好，帮我分享出去。你知道为什么要分享吗？因为今天分享爱嘛，对不对？那更何况你看我身边又有两位帅哥哈， handsome， you know handsome man 啊，所以哈，你们要是要看英俊的哈啊，很多我们线上很多美女哈，也是喜欢看帅哥美女的哈，所以你们要帮我分享出去，让更多的人可以听到他们的好歌声。你看到刚才你有没有看到我们这位帅哥唱那个 Love Me， 哇，唱得好好听耶，听到我都爱上他了，谢谢，你没有看到Love Me， 谢谢，你知道吗？谢谢啊，哇，你还哇一声，对不对？哎，我跟你讲哦，我很想要知道一下哈，你的阿嬷开心吗？她听到这首 Love Me。啊，对对，开心开心，我也是跟他唱别的歌，也是好像 Silent Night 啊，这些有点 Christmas 的歌啊。哇，嗯、真的啊，哇，对对，你是唯一的孙子吗？我还有一个弟弟。哦，还有一个弟弟，嗯、所以你弟弟会唱歌吗？
也有这样，也有唱歌哦，也有唱歌哈、啊嗯、哦，在这个阿妈很有福气哈、哦嗯，因为她的两个孙子哦都是很会唱歌的，而且唱的非常的好听哈、哦哦。哇，记得要出专辑找我们找你签名好不好？okay. 哦、啊那我们的身边还有一位帅哥哈、哦，他叫 Hi, 大家好，我是俊宏，对，又英俊又很红哈、哦，但是今天穿的黑黑的。OK 我们的这个高丽哦，高以乐哈、嗯，听说他妈妈为什么取这个名字，是因为你会带快乐给人家吗？是不是可以的，以快乐的乐啊、嗯、can, 所以看 can be happy 啊，看他样子是很开心的、哦、happy happy go lucky 的人哈、哦、啊，那听说哈、哦、你们今天哈、哦、会带来一首歌曲，非常好听的歌，对不对？嗯啊，那听说呢，这个歌曲为什么你会选这首歌呢？为什么你会选这首歌？嗯、我想知道一下。好，这首歌叫做 Nana Fantasy 啊，这首歌其实是一个带给希望跟有爱的一首歌。那希望大家会听到我们的歌声的时候，会感觉到充满的爱。嗯，对，我已经看到那个爱从你们眼睛发出来了啊、哦！还有多两位，对不对？等一下还有两位会上来哈、嗯。好，这样我们不要延迟，让他们这两位帅哥，再加上两个帅哥，总共四位帅哥上来呈现这个这么好听的这首歌曲，好不好？那首歌曲我要重复多一次哈啊、它的名字就叫做 Nella Fantasia， 来，我们欢迎来。谢。Sulla città, oh, mi amore.
常的好听，谢谢我们的我歌颂 Vocal Song， 谢谢你们，圣诞节快乐，谢谢，感恩，来，谢谢。哇，我跟你讲哦，这个组合非常的有前途，唱歌非常的好听，而且呢样子也非常的好看，你们觉得呢？啊，我喜欢，我很喜欢这个声音。我跟你讲，我听的时候，我整个耳朵的油都要掉出来，要流出来了，非常的好听。那我们当然呢，现在我们接下来这个故事呢，哈，就是讲到了我们的第四个故事，就是这个集团叫做 Hope Organization， OK， 他们帮助许多的单亲家人，哈，因为你知道，在我们的这个society。一定会有一些家人哦，就是单亲，属于单亲的。那我们有这个 organization 叫 Hope， 他们带给他们希望，帮他们做一些非常特殊的一些活动 program， 啊，所以呢，希望呢，给大家看一下他们的这个 video， 来看一下我们这个 Hope organization 怎么样帮助这些单亲的 parent， single parents。来，我们请看 video 好吗？我为什么会开 Lions Club Singapore Hope？ 我在 Lions Club 已经九年了，这那几年我们 serve 很多独居老人在一房式的，所以 serve 很多那种 senior。所以有一次五年前，我跟我整班这个 Lions Club Singapore Hope 的现在的 member， 我们去敲门，敲门的时候，我们本来是准备给圣诞礼物给这些老人家什么的。谁知道我们敲的都是很多都是一个单亲父母的家，那时候我发觉到他们都是过得很辛苦。进了有一个屋子给我真的很感动，就是他的几个孩子躺在地下，那么有的没有穿衣服，也没有床褥在家里，家里好像空荡荡的那一种，好像真的很需要帮助的。所以我们 approach 跟他谈点东西，连讲到一半他正在哭，他又在抽烟，连正在怀孕。我一问他爸爸在哪里，他说他老公在监狱，他已经跟他离婚了，因为这个老公时常打他，不然就是跟他钱都没有给他。So after that， 我就跟我的这班朋友讲，我说我们要怎样帮这些人，所以我们就开始开这个 Lions Club Singapore Hope。我们这个 Lions Club Singapore Hope， 我们为什么目标会走这个单亲父母？因为我本身是单亲父母，也是很多年，有二十多年，我带着孩子很辛苦，都走的路都很辛苦。But thank God， 我本身我家里人有帮忙我，连孩子，我在做工的时候都有所谓的maid 照顾啦，还有我的 mother-in-law 来照顾，我的妈妈来照顾，所以我。辛苦的话是只是因为我要做爸爸，要做妈妈，要去学校见父母的时候都是我一个人，孩子进医院的时候我都是一个人，什么都是自己一个人的走出来，都蛮辛苦的。但我现在发觉到那个单亲父母住在一房子比我更辛苦，是因为他们没有钱，也没有真的朋友的帮忙，所以他们讲不出，有的 not educated， 所以不懂要向哪一方面走。But thank God， 现在政府也是帮忙多这种单亲父母了。But 我们要怎样考试他们呢？所以我就跟我的 member 讲，只要我们开这个 club 呢，我们希望的就是可以考试他们，给他们走出人生的道路。当他们可以走出人生的道路的话，孩子就会跟着他们走真正的人生道路。因为孩子，我们做父母的，我们是他们的比勒。只要我们的比勒是在导助的话，孩子跟着倒，所以明年就所谓的2022年，我们的 club 有一个就是在筹备做有一个 counseling 给这些父母出来考试他们，连他们就可以考试他们自己的孩子，连我们也正在想说主办的几个 club 可以主办给孩子 education， 可以帮忙多少，也希望政府可以看到我们所需要帮忙他们的东西，政府也可以出来帮忙这个give up a little bit of helping hand，see what we can actually educate them。 Then
这个是所谓我们的在我们的 Landscape Singapore Hope 的希望的 planning for 2022，希望大家有钱出钱，有力出力，有时间帮忙一起去 帮忙，有点时间。假如有 education 的老师可以帮忙说教育他们 ，as FOC 帮忙教课的话，我都很乐意的给他们在我的学校里面帮忙教他们教育，因为有的他们在 primary six 而已嘞，所以他们的教育 education English 和 Mandarin 都是蛮差的。So I hope we can have this 团体一起走出人生的道路，给这些单亲父母看到大自己的阳光。对了，在有困难的时候，你心中还是要抱有希望，不要放弃。对，然后在其他人，就在我们的心里面，我们也要有爱啊，就是知道啊，这个是相连的，这个是一个对，全部都是有相连的关系的，而且我们希望能够帮助到更多的这个单亲的家人哈，他们很需要我们的这些帮忙和鼓励。对对，这个。因为单亲的话，他们一个人的能力要照顾孩子，又要给孩子好的享受，又要工作，真的是很辛苦。对。那么新加坡呢，我相信很多有单亲的家庭的人，是好像只是我们没有接触，我们根本不知道。有一些是单亲家庭，这些单亲，有一些是单人，单亲单人就是一个人要照顾孩子这些。那如果每个人有一份力量，有一份光的话，我们大家来一起来帮忙他们，会让他们感觉到温暖，对，也可能让这个孩子有更好的以后的发展，因为有你照顾，他们就觉得人间是有温暖的，对，有温情的。哇，我们这位这位美女还没介绍，美女啊，还没介绍，可是她就把她的爱分散出来了，好多爱啊！啊，我们请啊，这位小姐很漂亮的哦，这位穿的红衣又很美的，她是我们的艺坛大姐，配合你们，我们艺坛大姐，她还没有开声，她的声音更棒。哇，我们叫她 Amy 好听吗？对 ，Amy Cole 哈，然后叫徐桂莹。他是我们，他是我的老同事。我们在电视台的时候啊，就那时候电视台叫什么名字啊？SBC， SBC 啊，很久，SBC 啊，不是啊 ，SBC 我们老同事。然后呢，很难得他接受邀请啊，他很都是我们都是为了慈善。对，那因为我觉得哈，在新加坡，其实我们看到的是表面，看到是很风光，其实很多在我们看不到的一些东西是很贫穷的，因为很多人也是需要我们帮忙，所以我们新加坡其实很好，有很多那个慈善团体啦、爱心的人呢，来帮忙这些需要我们帮忙的人，所以我觉得新加坡这整个社会的层次上面啊。是很正派的，所以我们正派，你也要跟着我们正派，对，一起来正派，正派，我还正能量，一起阳光，他的光都已经打出来了，就像那个 UK 里面的歌嘛，聚少成多啊，一点点爱变成好大的爱啊。对，那我知道今天哈，我们的桂莹姐啊，带来这首歌曲是她自己做的，自己作词的，对对，对吧，是我自己写的，能作词作曲也是才女哦，自己写的歌，自己写的词，当时为什么会写这首歌？就是我发觉到我们每次去做慈善的时候，没有一首歌是属于我们真正新加坡人做的歌曲，就是唱台湾的温情满人间啊，哎呀，爱要让他知道了，这些都不是我们自己本地的创作歌曲。那我觉得啊，我们是不是应该要写一首属于我们自己本地的爱心的歌曲？对呀，爱。所以当时呢，我就写了这首歌，开始给人家问他要不要唱，没有一个人要唱，我就想好了，没有人唱我就自己唱，结果发觉到原来我唱对了，因为我发觉到新加坡很多那团体啊，都觉得这首歌蛮适合他们在做筹款啊，或者在做目的达到了，哎，目的达到，目的达到，你的心愿达到了。哇，这首歌我们也在马来西亚参加一个词曲创作比赛，我拿了三个奖回来，哇，这个还真的哇，
原来我们新加坡还是有很多很有才艺哦，哇，真的是，只是没有正式去推广，没有人帮我推广。哎，这里的制作人帮我推广一下，记得帮我们的家、我们的桂莹哦，桂莹姐哈、哦，帮忙她、分享这首歌出去好不好？那我们一定要来听嘛，朋友来听哈、哦，对不对？那这首歌的名字呢也非常的好听，那就是每个人有颗心，每个人有一颗心，一颗，这一颗在这边，一颗在这边了，可能有两颗、三颗，那是花心。好，来，我们请我们的桂莹姐一起来欣赏这首《每个人有一颗心》。心，每颗心有一份爱，心与爱，光与亮，让人间充满温暖。每盏灯有一份光，微弱的光可分享。心与爱，光与亮，让人间充满温暖。你有颗心，我有一份光，把心掏出来，把爱来分享。一颗心，一份爱，一盏灯来照亮。一颗心，一份爱，一盏灯来照亮。一颗心。心，每颗心有一份爱，心与爱，光与亮，让人间充满温暖。每盏灯有一份光，微弱的光可分享。心与爱，光与亮，让人间充满温暖。你有颗心，我有一份光，把心掏出来，把爱来分享。一颗心，一份爱，一盏灯来照亮。一颗心，一份爱，一盏灯来照亮。一颗心。照亮一颗心，一份爱，一盏灯来照亮。谢谢。哇，非常的好听耶，想不到我们的桂莹姐哦，她写的这首歌曲哦，非常非常的好听，而且非常的有才华，我们是不是应该给她多一点爱心还有掌声，请大家多多帮忙，帮我 like and share 好不好，让更多的朋友能够听到更好的歌曲哦，我的后面还有很多好听的歌要播出来给大家听耶。哇，我现在要请出啊，我的这位哇帅哥哈、哦，哇，这位帅哥他叫做 Andy，
哇，好像刘德华要来了，来，请我们 Andy 出来好不好 ？Andy Chua， 朋友大家下午好。哇 ，Andy 今天很帅耶。哦，谢谢，不客气。你像高凌风。哦，没有没有。哇，你看他穿的这么好看，你看他衣服多么美，你知道吗？比我还美啊！哦、谢谢谢谢。我看我有点吃醋了，我要换一下衣服了。哇，来，我想问一下哈，我很好奇嘞，这么多歌曲哈，你选的这首歌嘞，叫做《啤酒周围的故事》，这个有什么、wow! 有什么典故，有什么故事吗？可以讲一下吗？让我们观众知道一下，为什么你选这首歌？哦，因为今天是圣诞嘛，然后圣诞是要 happy 喝酒 happy， 然后这首歌呢是啤酒周围的故事嘛，然后有带出一种就是气氛，就是给大家 happy。原来，所以你要等一下叫我们线上的观众们是不是一人拿一杯啤酒，然后顺便听你唱歌呢？因为庆祝圣诞节嘛，对不对？今天是圣诞节啊，所以每个人呢、啊，我跟你讲，不一定要喝啤酒，杯茶、汽水、茶都可以啦哈，只要有手上有一杯水就可以了哈，以酒代茶。好，好，来，我们就听我们的帅哥唱这首《啤酒周围的故事》。来，谢谢，谢谢。当年的伙伴围着几瓶啤酒，每个人都新的笑话和忧愁，我们的故事远几天南地北，也有自己方位的笑声泪水。故事可以发生在很久以前，同情通常都是非常的遥远，围着透明的啤酒玻璃瓶，是你喝酒后没有设防的心，吹走背后小的泡沫，该说该听的话谁都不想错过，吹走背头小的泡沫，你我是否知道彼此心里得到了什么？夜色夜色为我停留，失去今天满路的污垢，岁月岁月不能挽留，当我们各分都是以后，静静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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地回想当时，静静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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静地回想当时，发生在啤酒周围的故事。杯口小的泡沫，该说该听的话谁都不想错过，吹走杯口小的泡沫，你我是否知道彼此心里得到了什么？夜色夜色为我停留，洗去今天满路的污垢，岁月岁月不能挽留，让我们各分都是以后，静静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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地回想当时，静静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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地回想当时，发生在啤酒周围的故事。夜色夜色为我停留，洗去今天满路的污垢，岁月岁月不能挽留，让我们各分都是以后，静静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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地回想当时，静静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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地回想当时，静静静静静静静地回想当时。
唱得很好听哦。哦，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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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孙慧玲，她今年已经76岁了，左邻右舍都称呼她印尼婆。她一直一个人独居，靠着出租房间和做一些小手艺赚钱养活自己。她每天的日程就是种花除草、烹饪美食、收看时事新闻，保持头脑清醒和身体健康。她曾经动过一次大手术，卵巢癌，还有两次小手术，子宫癌和胸部白点。虽然动过3次肿瘤移除手术，但她非常感恩，因为现在她的身体还是很健康。他努力保持开心快乐，不忧虑，身体健康不需要依靠别人，总是努力做个开心果。他希望能帮助更多左邻右舍的老人家，帮他们修剪头发，分享他的拿手好菜印尼小吃，帮助他们做些简单的家务等等。他的心愿是能出去走走，生不带来，死不带去，能走就走，与志同道合的人一起坐游轮环游世界。哇哇，坐游轮，我也很想坐游轮。我也想坐游轮，其实真的。我觉得现在啊，真的是很多独居老人。是是，我知道很多的独居老人，但是他们都，我觉得他们都很坚强，真的真的。但是会越来越多啊！我看我不知道我以后也是独居老人，可能我也是独居老人。那我也很勇敢。你看啊，刚才慧玲啊，她就说了，她不要忧虑啊，她要快乐，是她要健康，他也不打扰任何人，对、而且自己想办法赚钱，也不给人家负担，所以我真的很佩服他，真的，我们给他一点 respect、好不好？ Yeah. 来，我们大家给他多一点爱，好不好？还有呢？还有呢？要什么？叫他们帮我们分享，好不好？要分享。你们真的要帮我们 like and share， 还有 follow， 还要 follow， 对，这个很重要的，鼓励我们啊！对，我们做给我们鼓励更大的爱心的节目，是是是，真的真的，我觉得我们需要你们的爱。需要你们的鼓励，需要你们的掌声。哎，我趁着机会、真的邀请到一位特别、很特别、很特别、很特别的老友。是是是，哇！你们猜他是谁？哎，这位美女、听说哦，她很年轻就出道，你知道吗？哎呀，我比她更老，我比她早一点。没有关系，年龄只是一个数字，只是一个数字而已，好不好？那这位美女哦，她的名字叫做陈秀环。那陈秀环呢，她18岁的时候就已经出道了，而且在 SBC 真的是比我早哎。哇，对，演员训练班啊，他们演了好多好多戏。那我也进演员训练班啊，我好像也没有18岁哎，那怎么比我还年轻啊？他会保养，对，他年轻进，他会保养。我老的时候进，哎，我比他大2-3岁。哎。你知道吗？然后他是在1984年哈，叫就是加入了 SBC 啊，然后到现在哈，2021哈，他还在演戏，而且还保持得非常的漂亮，而且还很漂亮，真的真的。而且更难得的是非常彬彬有礼，而且很有爱心。对，而且呢，他演过的一些戏哈，戏名啊，大概跟大家讲一下哈。听说好像有《飞越银河》哦，啊，有这个《青春一二三》哇，我非常喜欢这个《青春一二三》。还有家和万事兴，还有就是我们的啊那个奇缘之那个钟馗在抓，还有一个好像跟书的关系，狗逼还是什么的？哇，还有那个鸭大子，鸭大子，哎呦，我跟你讲，他演了好多好多好多的戏，你知道吗？那时候我出国了，我在美国读书左右，但是我知道好多好多戏，好多好多戏。但他的英文应该很好啊，那英文肯定很好啊。你去美国读书、那现在不是讲我啊，现在是介绍秀环啊，秀环真的很难得，现在还保持得非常非常漂亮，而且最重要。
重要是保持那颗心啊。的确，他非常的，就是说我这次接触去拍摄的时候，感觉到他还是这么的爱心。嗯，所以我们等一下，而且他还要为我们开口唱歌。哇，他本来就说：“哎呀，我没有练。”但是真的很难得，他这么短的时间练出来，能够把这首歌在这个圣诞节的时候唱给大家听，我觉得真的很有爱心。嗯、对，来，我们给我们的秀环姐一个赞，掌声，好不好？点赞啊！而且那个 love 要多哈、啊，真的要 love 要多、啊，然后我们请他来，好不好？来，我们来听歌，好，听歌。手中，阳光总在风雨
有。二月的天空有圣诞老公公，他会带来礼物，他会带来祝福，可是等了好多年他都没出现。长大的时候有人告诉我，十二月的天空耶稣为我降生，他会带来礼物，他会带来祝福，圣诞主耶稣是你我的帮助。没有圣诞老公公，只有爱我的主耶稣，赐给我喜乐我们来祝福。没有圣诞老公公，只有爱我的主耶稣，叮叮当叮叮当，耶稣给我们礼物。小小的时候有着一个梦，十二月的天空有圣诞老公公，他会带来礼物，他会带来祝福，可是等了好多年他都没出现。长大的时候有人告诉我，十二月的天空耶稣为我降生，他会带来礼物，他会带来祝福，圣诞主耶稣是你我的帮助。没有圣诞老公公，只有爱我的主耶稣，赐给我喜乐平安，为我们带祝福。没有圣诞老公公，只有爱我的主耶稣，叮叮当叮叮当，耶稣给我们礼物。响亮，你看他不必风霜，面容多么慈祥。叮叮当，叮叮当，铃声多响亮，他给我们带来幸福，大家喜洋洋。哇，大家喜洋洋。非常的好听的一首歌曲，真的很兴奋，这首歌跳得非常好看，你知道吗？叮叮当，叮叮当。首先呢，我们一定要先谢谢，就是我们的秀环姐，对，带来这么好听的这首歌曲，叫《阳光总在风雨后》，要相信，对，要抱着希望，抱着，然后要有爱，爱要有爱，对对对对，谢谢我们的秀环姐带来这么好听的这首歌曲哈，我觉得下一次还可以再请他再唱一首歌、wow. 唱现场还有但是呢刚才那个舞蹈也非常好看你知道吗我们要感谢我们的丽华老师对
丽华老师，对，他们也在很短的时间拍出这个舞蹈，对对对，我觉得非常的厉害哈、嗯。所以想学跳舞的朋友，记得找谁？找丽华老师，还有美丽老师，丽华老师，你看义工很多，我们的非常多的义工、啊、UCAT 真的有很强的舞蹈，对对，我觉得他们都是有才、有艺、有爱，哇，真的是有那种非常大的爱，而且很有凝聚力啊。是是是，那我们接下来嘞。对，我们要介绍下一个故 事，对不对？对，那这个故事呢，就是关于这个故事的爱更大。对，Helping Joy， Helping Joy。那听说这个 Helping Joy 的组织哈、哦，他们是帮助这些低收入的家庭，还有就是独居老人，就好像我们这样咯，以后我们老了独居老人，我们要找 Helping Joy 聊贫困家庭啦啊，贫困家庭。OK， 记得 Helping Joy 我要去 register 聊、嗯、OK， 因为我要步入到那个阶段，我们去 register 啊。好，来我们看一下他的片段好不好？听故事来。Helping Joy 是一家慈善组织，创始人 Steven Goh 于2012年和几位好友发现社区中有一群弱势群体，他们是身体和精神有问题的人、老年人和低收入家庭者，他们生活在杂乱无章、不健康的环境中，需要帮助才能将他们的家园恢复到健康状态。所以他们自2012年1月17日开始召集义工，一次一个家庭帮忙清理并跟进每月的维护。他们的使命就是为新加坡年长者和贫困者的生活带来欢乐和尊严。我们善良有爱的志愿者们通过以下方式做到了：一、为社区中有身心障碍的居民清洁、清洗和粉刷房屋；二、通过探访和郊游活动陪伴没有亲属的老年人；三、为贫困儿童提供免费学费；四、为低收入个人或家庭提供免费素食；五、每月为身心障碍者和低收入家庭提供基本必需品和口粮；六、为没有直系亲属或低收入家庭的年长者提供去世时的临终关怀。他的生活室的这个过程，因为其实这个过程呢，也不是很多人喜欢去做的啦。就是说，这个过程就是当他们去世了过后，我们也必须下去去认他的尸体啊、哦，就是需要去到 hospital 啊、去看一下是不是真实是这位uncle的尸体。所以这个过程也不是每一个人都能接受的，意思就是代表说，当一个人还没去世的那个时候，跟他去世过后的那个样貌也不一样了嘛。然后所以这个过程我自己是在突破然后因为当你去看到可能他不是跟你很亲的一个人，可是当你看到一个人去世的那个画面呢，其实是没有这么容易可以去接受的一个心灵上的问题。当然久而久之我也突破了自己，就是代表说如果我不做这个东西的话，谁能做，对吗？如果没有一个人搭出来做这个项目的话，没有人搭出来去帮他们处理这一方面的身后事的话，谁能做呢？当然是我得去体验这一方面的这个过程先，我才有办法去跟更多的义工去分享，更多人去分享为什么这个过程是这么重要的。好了，所以当这些人去世了过后，当然我们有做一天的会给他们，然后就是说给他们一个最后的尊严所以他们要什么的那个，比如说他们的那个宗教的那个仪式我们都可以做给他然后因为这也是他的最后一个 last wish 了嘛，所以 last wish 的话我们就是做一天的会，然后他要在哪个地方安葬还是要在自度庵、在光明山，还是任何一个确实我们都可以跟他安排的所以我只希望说可以呼吁大家，就是如果能帮忙的话就尽量用心的去帮，你就可以感受到这个
过程，其实为什么我们要大出来帮人啊？因为帮人说起来很容易，可是当你做的时候，你是在用心去帮吗？还是你真的是为了帮而帮而已呀？所以这个就是我们 Helping Joy 一路来的这个启发点，就是要帮就从头帮到尾啊。帮到尾的意思就是，他过世了，我不可能就遗弃他嘛。啊，当然是也要做好他就是一个完结篇了啊。所以当然是他们需要什么东西，他们生前要需要什么东西啊，衣服也好啊，粮食也好，我们都可以提供给他，就是提供给他需要的那些产品。而不是我们觉得他需要因为很多时候我们当我们做捐赠的时候，我们都觉得他需要，可是他根本都不需要所以不如就多问多几句话去更了解他们的需求，我们才帮助他们，那么才是真正叫帮助。我们的 wish 就是越多善心的义工来加入我们，一起去帮助更多的人，然后希望你们可以联系我们，谢谢。Helping Joy 可以越来越多义工，然后当然也越来越多捐款者，让我们的老人可以有更多的帮助。谢谢。哇，哎，我可不可以加入 Helping Joy？ 当然，因为他要找义工哎。对呀、啊。哇，这是我们 UK 跟 Helping Joy 就是一起常常经常一起做活动，对吧？哎，我们不要冷落这个帅哥在我们旁边的哈。哎，来自我介绍一下。大家好，我叫 Steven Go 来自 Helping Joy。已经在 Helping Joy 做了义工有9年了，是啊，明年就10年呢。明年就10年了。哇，真的是岁月不饶人，一下子就10年，很快哈。刚才在那个故事里面呢，我在采访的时候，我学了很多东西。Steven 真的这次我就是在采访的过程中，哇，听了之后我说哇，好多东西要从做中学啊，比如说。不要以为你在帮人，对，你帮你给你付出，可是人不是他要的，这个常常发生在我们周围，我们家庭，我们自己都还没学到，所以去做的过程中，跟有经验的人在一起，也真的是获益啊，学哈，然后互相彼此学习啊，还有另外一个也是很震撼，就是对，就是说第二个就是说，一边其实是从中学习，就是你来做义工的时候，你以为你在帮人，其实你在帮自己，对吧？对，这也是我很大的一个。是我一直告诉朋友说，当我自己在做义工的朋友哈，我就讲说，记得要积德积福，不但是给自己的福，其实是整个家庭，就是你的爸爸妈妈，你全部的兄弟姐妹也会受到这个福音，非常好的福报。所以呢，我们也希望呢，有很多的义工朋友呢，能够帮助，就是 join Helping Joy， 好吗？因为他们也现在在招募义工朋友，还有性格会改变哦，因为你在帮助人的时候，你的耐性啊，你的整个思想啊，思维，你的整个感受啊，对，这些都要磨出来。哎，我发觉到哈，做善事的人哦，他们的脸哦会不一样的。而且会发亮的，整个人的脸越变越好看，越帅的，帅啊，像天使般这样，啊，你知道吗？就像我们这边全部都是 angel， 还有声音也一定很美，肯定。非常好听，那今天你看他都有一点不好意思的，我们请他来唱歌，他其实是害羞的，对。而且我今天知道他唱的歌曲非常的好听哦，也是我非常喜欢的一个歌手哎，还是吕方哎，原唱的是吕方的歌，叫什么名字这首歌啊？我们让他自己讲吧，什么歌？哦，他还这边笑哎，唱什么歌？老情歌。哦，老情歌哎，啊，我们回忆一下，可能要唱给他老婆听的，唱给他女朋友听哎。啊，没有啊，叫我们帮他招募，他真的是全力以赴的去做义工啊，我们全心啊，就是把这个爱哈都投入在里面了，然后希望这首老情歌哈会带给很多的这个朋友们听了哈，油都会露出来，然后也帮忙进去 Helping Join 里面哈，帮忙一点的力量的金钱才都能够帮助到更多的。对对，而且呢，我要讲多一句话，就是待会儿哈，还有一位美女，还有一个美女会跟他一起唱歌嘞，也是 Happy
Helping Joy 的。Helping Joy 的，是是是。所以哈，他等一下哈，我们就不介绍了， Director, 我们就直接哈啊，他一唱完老情歌， Irene, 我们就会把 Irene 哈直接介绍来上来哈，自己来唱这首歌，对不对？对，他们两个合唱啊，叫做《还有我》，是不是第二首歌？ 对, 对不对？就是说这个意思是什么？为什么选还有我？我觉得挺有意思。就是代表说，其实还有我们在照顾这些老人跟独居的。啊，原来如此、嗯。还有我的意思就是这样的。哇，我这样我很期待听这个《还有我》这首歌，好不好？来，我们就欢迎把这个台上交给 Steven， 交给 Steven， 老情歌。想唱这一首老情歌，让回忆再涌满心头。当时光飞逝，已不知秋冬，这是我唯一的线索。人说情歌总是老的好，走遍天涯海角忘不了。我说情人却是老的好，曾经沧海桑田分不了。我只想唱这一首老情歌，愿歌声飞到你左右。虽然你不能和我常相守，但求你永远在心中。只想唱这一首老情歌，让往事回荡在四周。啊，事到如今已无所可求，这是我仅有的寄托。人说情歌总是老的好，走遍天涯海角忘不了。我说情人却是老的好，曾经沧海桑田分不了。人说情歌总是老的好，走遍天涯海角忘不了。我说情人却是老的好，曾经沧海桑田分不了。我只想唱这一首老情歌，愿歌声飞到你左右。虽然你不能和我常相守，但求你永远在心中。但求你永远在心中。谢谢大家。Thank you.
时间离开你，一个我来陪，怎么忍心让你受尽冷风吹？就算全世界在下雪，就算候鸟已南飞，还有我在这里默默等你回。看着你有些累，想要一个人静一回，你的眼含着泪，我的心也跟着睡。难道那个人憔悴，为他扛下所有罪，我为你执迷不悔，整夜无法入睡。就算全世界离开你，还有我们来陪你，怎么忍心让你受尽冷风吹？就算全世界在下雪，就算候鸟已南飞，还有我在这里默默守护你。坚强地面对是与非，你没那个安慰，你淡淡笑着拒绝，满身伤痕的过去，不知你付出一切。就算全世界离开你，还有一个我来陪，怎么忍心让你受尽冷风吹？就算全世界在下雪，就算候鸟已南飞，还有我在这里默默守护你。离开你，还有一个我来陪，怎么忍心让你受尽冷风吹？就算全世界在下雪，就算候鸟已南飞，还有我在这里默默守护你。谢谢。朱珍丽，她今年已经53岁了，和妹妹两人住在一起，父母做家族餐饮生意，两老还亲自照顾姐妹俩的日常生活。日子虽过得不错，但两姐妹的身体孱弱，行动不方便，姐妹俩的脚步从小就没有力，走路经常跌倒，尤其是最近这两年，跌倒的次数更加频繁，也更加严重，甚至跌到脚部歪肿，需要看医生做手术。他上个月又突然脑部中风晕倒，头部撞到门框，还好及时被发现送去医院。他昏迷了3天3夜，因为溢血压住了脑，脑部神经线打结。清醒后，他失去了视觉、听觉和记忆，他完全忘记自己的姓名，完全看不到灯光，完全听不见声音。在这段沉浸黑暗的时间里，他感到十分无助，
痛苦无比，他曾经自残自咬，用头去撞床，只能哭叫请求医生放弃治疗，帮忙他结束生命，因为他不想拖累年老的父母。在医生的耐心劝导下，他在医院治疗了一个月后才逐渐恢复记忆。目前他的头部溢血还没有完全散去，所以每个星期都需要去医院两次做物理治疗。苏珍的心愿就是能够早日拆掉脑部神经线，恢复活泼健康的身体，可以参加 You Cares 的活动。这个UK 啊，真的是非常的感人，有很多的朋友啊，是包括 Susan 呢、啊，之前呢、啊，他也有参加，我听说他有跟他们去渡轮去岛屿玩，然后他现在啊虽然是不方便，他还很期待啊，我们祝愿他的这个脑的神经线能够早日拆掉，好的，更多就是有更多同样的就是说年纪大或者说就是脚步没有力气的，也希望他们能够勇敢而且小心，因为有人会爱你们记住叮咛你们。最近我看了一个爬楼梯的电视就是个 VAP、教你怎么爬楼梯啊，这些就是要也要学会爱自己，怎么照顾自己的身体，对对，怎么走，这很重要，爬楼梯不要侧不要脚这样爬，而是直的，走，对，就是走直啊，对，直的才不会扭到，是，对对对，我觉得这个很重要哈，因为每个人到了一个某某的一个年龄哈，我们的这个身体的状况可能不像以前啊青春的时候这样的健壮，对不对啊？所以我们呢要多多的照顾自己的身体哈，我们也不希望给家人任何的负担，对吗？要是你受伤的话，家人就担心你嘛，对不对？好，所以我希望呢大家呢都可以健健康康照顾自己，好好的哈那我们要谢谢刚才我们的 Helping Joy， 很好听的两首歌，是对吧，我就是跟你讲啊，那个老情人老情歌，哇，非常好听耶，那首歌是李芳，对，就是我们还有 还有我这两首歌，我觉得真的是非常好听，而且都是有意思的哈，唱的这些歌，所以希望呢我们的线上的朋友，要是你们刚好有时间，然后又想找一些有意义的活动的话呢，不妨就是来参加做义工，是的，我们在这里还有我们一起等你，是还有我们的 SGU Care， 当然也是希望很多义工的朋友，还有 Helping Joy， 对他们都是节目后呢，你可以直接联系我们啊、是对，然后呢，当然我们现在要介绍我们的下一位的这个歌手哈，那我们这位歌手呢，他的名字叫做 Alex 丹信陈星，对，哇，这位帅哥也是 U Care 的，对，他也是 U Care 的这个非常有实力派，实力派的这个歌手哈，他除了是歌手，他还是很著名的 MC， 是，对，我跟他主持，对，上次的有一场戏，我就是跟陈星大哥一起主持的一个节目，他还会写曲，很是作词作曲 ，multi talent， 还会跳舞，听说也会跳舞，而且他还会做服装哦，我跟你讲哦，他还是设计师哎，还会车衣服哦，新加坡有人才啊，真的 multi talent， 是，而且我觉得他作词作曲都做得非常的好，而且是很 localized 的，非常的本地化，而且最让我感动的是他的笑容，对，他一站在台上就是哇，我的心都融化了，大家都在那边看的时候，他是哇发热发火，对对对，满头大汗，他每一句话都是很助力很尽力的，尽心尽意的去表演，对对对，他真的是用他的真心，对，他的真心，我跟你讲，他是用真心写这首歌的，所以他这个笑容呢也是很真的，好，所以希望大家你们可以留意听他这首歌曲，他自己制作的，然后曲子也是他自己做的哈，对，那这首歌叫做 Make You Smile。Ladies and gentlemen, singing from his coming album release, available at all platforms,
Please welcome multi-talented singer-songwriter, the amazing Alex Tan Sing. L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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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a, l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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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a, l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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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a. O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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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h, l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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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a, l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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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a, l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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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a. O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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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h. Hey you right over there, why you just stop and stare? Come tell me what's your name. Come let us all be friends. If you stay for a while, I'll try to make you smile, even just for a while. I know you're watching, don't pretend that you don't even care. Come a little closer if you can. I guarantee you won't feel the same if you stay for a while. I'll try to make you smile, even just for a while. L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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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a, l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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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a, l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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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a. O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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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h, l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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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a, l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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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a, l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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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a. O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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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h, come join along and clap your hands. Forget about all your plans. Allow me to recommend a song or two, maybe just for a change. If you stay for a while, I'll try to make you smile, even just for a while. Smile. Smile. Please support me, all right? And of course, I hope that song also represents what you all have been doing. Continue to make people smile. The stars are brightly shining.
倩如姐这么漂亮，好像仙女下凡耶！很感恩，我在唱的时候还有风吹，我说你有没有带翅膀？哎，刚好我那个衣服飘起来好像有翅膀，哇，非常的好看，真的真的，我跟你讲，真的很好看，而且你唱的非常的好听，真的真的。我们的 SGU Care 哈，真的有你哦，真的很幸福，真的。可以，你唱的每一首歌我听了都觉得很好听，然后很多爱，今天的歌每一首歌都非常非常的好听，是是。然后你看我们的圣诞老人 Johnson 哦，今天你看为了这个圣诞节哈，他牺牲了自己。第一次胡须这么长，而且胡须真的很好看。OK 啊，真的真的，我们现在呢，很开心，就是今天是圣诞节嘛，对不对哈？那我们也是很感恩我们全部线上的朋友们今天能够来听，就是来陪伴着我们这两个钟头来听我们的节目。那我们要代表哈，就是 HUK 要代表全体的义工朋友们，还有刚才我们的 Singapore Kindness Movement 啊，我们的 Dr. William 来上来啊，跟大家见面啊 ，UK 的 Advisor 还有 UK Advisor 支持我们，对，还有我们全部的那些艺人呐，啊，秀环姐啊，我们的哈，我们的这个桂英姐哈，还有陈星大哥，对对，他们全部真的好厉害哦，真的很好，而且用他们真心来献给我们今天的这个节目哦。当然还有就是我们这两位Angel 在这边，再加上我们的圣诞老公公，OK，OK okay? 啊，我们 HUK 在此呢，要告一个段落了哈，是不是？我们明年见，对不对？明年见，2022年要来了，对不对？哈，所以你们希望期待我们的出现，可能那时候他做财神爷了，哇，他会变身，对对，要变身做财神爷，还有个长的个黑色胡子，不是白胡子，黑色胡子 ，OK， 然后我们两个也要开始穿那个。旗袍了，是不是？所以我们呢，在此的 HUK， 对，时间很快过哈。那我们真的很感恩这些 Helping Joy 啊，他们呢找义工，也感谢我们的摄影棚的所有的全部的全体员工，对，没有他们的话，这个做不到，真的哈，是吗？特别感恩，谢谢你们。然后我们在此要祝福他们，好不好？来，我们一起讲，好不好？好，来，在此祝贺大家 ，A Merry Christmas and Happy New Year。Yeah! 再见，再见 ，See you next year，See you next year， 明年见。